2002年，考古人员在湖南的一口古井当中发现了3万多枚秦代竹简，其中一枚竹简上竟然记载着千年前的99乘法表。这一发现瞬间轰动全球文史界，因为它彻底改写了历史，打破了99乘法表是由阿拉伯传入中国的说法，比全球发现最早的乘法口诀表还要早600多年。等专家将这批竹简全部解读后，各种全新的发现引得全世界震惊，秦始皇原来竟是这样一个伟大的君主。竹简上的内容真是还原了秦朝的社会状况，可令人不解的是，时间已经过了2000多年，这些竹简为什么能安然无恙地保存下来呢？保持你的好奇心，点赞关注，本期视频我们就来共同探秘湖南里耶秦简乘法表之谜。2002年6月，考古队在湖南龙山县里耶古镇一处水坝旁的河滩上发现了5口千年古井，他们在其中一口古井中发现了一大批带有文字的墓碑，这令考古学者们兴奋不已。经过考古队不断挖掘，终于在古井内6米多深的淤泥中陆续挖出来大量秦朝竹简，这些竹简共计有36000多米，竹简上的文字多达20多万。在此之前，我国出土的秦简总量也不过才4000多米，这次出土的秦简是全国总数的7倍之多。这么震撼的消息一时间引得全球学者的关注，他们都十分好奇这些秦简上究竟记载了什么内容。然而还不等众人一睹这些竹简的风采，秦简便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开始氧化变黑，不久之后就连上面的文字都难以辨认了。这种突发情况让文物保护专家心急如焚，如果不迅速找到解决办法，这些富有极高历史文学价值的竹简将全部变成一无是处的破木片。时间紧迫，专家立即将已经出土的这批竹简送到湖南省考古研究所，并制定了周密的修复保护计划。文物修复专家首先把这些秦简泡在特制的药水中，经过工作人员的细心处理，这些秦简逐渐恢复了原有的颜色，上面的字迹也开始变得清晰。秦简上的文字全是由墨笔书写，记载的内容大多都是秦代时期的档案文书，大到中央政令、行政区划的设置、官员的任命记录以及军事物资的调配，小到村里负责人和邮差的任命、村口渡船的内容记录。通过解读这批秦简，专家发现秦简的记载时间从公元前222年到公元前208年14年间从未中断。2002年，考古人员在湖南的一口古井当中发现了3万多枚秦代竹简，其中一枚竹简上竟然记载着千年前的99乘法表。这一发现瞬间轰动全球文史界，它彻底改写了历史。上万枚秦简竟然记载了当时秦朝的户籍制度，规定每个在秦国定居的人都必须要登记日期，如有隐瞒不报的将会被问罪处罚，而所有登记在册的人口都统称为户名，这与现在户口制度非常相似。不仅如此，这些秦简上还记载秦国推行了五户一亩、十户为一使馆的管理制度，使百姓不能随意迁居，户籍也成为了朝廷征调徭役、征收赋税的主要依据。从这些条文规定来看，秦国的确有着相当先进的管理制度。就在专家为此连连赞叹时，忽然有考古队员从数万枚秦简中发现了一枚特殊的竹简，它上面记录的数字排列规律。等专家鉴定后震惊的大叫，这竟是99乘法口诀表。只见上面清晰的写着483258406848等乘法等式，这很显然是千年前秦国人所使用的乘法口诀表，几乎和我们现在使用的乘法表如出一辙，但也略有不同。秦朝的乘法口诀表是从9981开始，结尾不是一得一，而是二半而一，二半的意思就是二分之一。从这里也就证明了当时秦国人不仅已经掌握了乘法口诀，而且还有了分数，并把这些运用到了他们的生活中。99乘法口诀表的发现的确也是让我们感到很欣慰。过去一直以来我们没有在教科书上是看不见有实物，里耶一号井出土的这个99乘法口诀表填补了这个空白，证实了早在秦代已经很普及的做数学教研。考古队这次挖出的乘法表秦简实物也彻底让西方学者们无话可说，从根本上推翻了乘法口诀表示从1600年前从阿拉伯传入中国的说法。与此同时，我们也不由得开始幻想秦始皇小时候会不会也是被乘法口诀表长大的。历史学家表示，其实在春秋战国时期就已经有了乘法表的相关记载，在管子的书中写道，安喜做99之数迎天道，只可惜我国以前还从未出土过乘法表的实物证据。本次的考古发现证明了99乘法口诀表最早是中国人发明。就在考古队满怀期待继续挖掘时，
湘西的雨季如期而至，不断上涨的河水威胁着临近的考古现场，摇摇欲坠的古井随时都可能崩塌。井下的考古人员心里都很明白，时间拖得越久危险就越大，但大家为了尽可能快将所有主线安全完整的清理出来，考古队员连夜对井内进行了加固。随着挖掘的不断深入，又一枚简牍的出土再次在现场引起了轰动。湖南前年古井中出土36000多枚秦简，彻底颠覆了秦始皇的暴君形象，上面详细记载了秦国先进的社会制度，其中还发现了一枚记载着九九惩罚表的竹简，彻底否认了惩罚口诀表是从阿拉伯传入中国的说法。随着发掘的不断深入，又一枚竹简的出土瞬间引起了现场的轰动。只见这只竹简上写有秦陵以游行洞庭7个大字，意思是千陵的邮件发往洞庭，这里千陵是指的地名千陵县，洞庭则是指的洞庭郡。专家解释说，这枚秦简就相当于现在使用的邮签，以邮行三个字的意思是指这封文书是以邮差步行的方式从千陵县送到洞庭郡，而现在的里耶古镇就是当时的千陵县。更令专家震惊的是，千陵县和咸阳城之间有600多公里的距离，这封文书是如何步行被送到的？原来当时秦朝的邮递系统是水陆并用，一站一站接力传送，最终送达目的地。在秦朝的邮政制度中，用车传送被称为船，用马邮递被称为驿，用人步行传递则被称为邮。秦朝的邮差是一个官职，可以父子传承，成为邮差后本人可以免除徭役。这些大量的竹简记载着许多重要历史信息，但让人疑惑不解的是，这么多竹简怎么会出现在一口水井中？他们又是如何保存至今的呢？里耶秦简连续14年记载，中间不曾中断，最后的编撰日期停留在了公元前208年的某一天。历史学家推测，千陵县应该是遇到了一次巨大的危机，紧急时刻县里的官吏们被迫做出一个决定，将县里所有公文档案简牍全部销毁，但因为这些文档的数量巨大，有些来不及销毁的就被连同地上的废弃物一同丢进了水井中。而这些竹简没有腐烂的原因，专家也给出了合理的解释，因为这口水井深有 14.3 米，再加上井壁四周有大量的木板，导致井内的空气不流通，再加上井底淤泥覆盖，才使得这批竹简得以幸免保存。如今这些秦简被收藏在了中国湖南省湘西土家族苗族自治州龙山县里耶秦简博物馆，他们所记载的重要信息填补了史记汉书中秦朝历史的许多空白，简牍上的文字对于研究中国文字的发展也有着重要意义。本期视频您有什么想法？欢迎评论区积极留言，记得点赞关注，咱们下期再见。